搜索大明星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蔡徐坤。开始了，来。过年亲戚问的最多的问题，应该是问的压力，工作压力大不大？那我这个报喜不报忧的性格，我跟你说，很好很好，非常好，一切都很顺利。揉面儿是什么梗？什么梗？ Make the room bigger, room bigger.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这个梗。更喜欢私服还是舞台造型？我自己的话都喜欢吧，私底下可能有时候会乱穿，有时候就安心穿。那舞台造型的话会经过一些考虑，一些设计。那一朋友比较关心，就是想知道你一共有多少件花衬衫。哇，花衬衫超多的，衣柜里有三分之一都是花衬衫吧，可能有一种执念，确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私藏粉丝精修美图吗？会，但我比较喜欢一些他们就是比较有艺术感、比较自然一点的图片。会搜索自己的名字吗？会，就浏览一下，看看大家觉得我在干什么。虽然我自己知道我在干什么，但是我就想知道他们觉得我在干什么。OK， 不工作的时候喜欢干什么？不工作的时候喜欢运动，喜欢打篮球，喜欢啊，如果可以的话，我喜欢去海边走走啊，听歌这样子。这首歌是先写好了曲，然后你这边再进行填词吗？这首歌是先有了曲，再有的词。但是其实，在过程中我们也不断的在寻找怎么样把词曲能够做到一个最好的贴合，所以过程当中也有不断的修改啊，这样子。那这个词是在什么样的环境下写出来的？其实这个词真的是在一个蛮长的一个时间的沉淀下，而且也前前后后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去琢磨，然后最后定下来了一个方向，它是比较偏向于我个人内心的一些东西，但同时可能每个人在阅读它的同时也能看到一些自己的影子或者故事。那自己发了新歌之后，你在网上去浏览一些网友的评论吗？我有留意到网易云的评论，是我觉得很感动的，因为我看到有非常多的朋友在分享他们听到这首歌的时候有关于他们自己的故事，我觉得特别打动我。那比较好奇，这个接下来演唱会会有嘉宾吗？嘉宾会有我的一个好朋友，那他会来帮我进行一个暖场，一个热场。那接下来自己还会尝试什么样的曲风呢？尝试的曲风其实会非常多，因为自己比较喜欢各种各样的音乐类型嘛，从EDM 的一些东西啊，到一些爵士啊，一些 soul 一点的东西，之后其实还会，因为自己也比较喜欢摇滚，也会有一些东西。因为可能粉丝比较期待你以唱跳为主的这个曲风，那接下来在这个歌巡上会看到吗？这次的歌巡可能不会有，但是我已经有写完一首这样的歌，因为我知道他们也比较期待这样的曲风嘛，所以但是暂时还没有完成所有的制作，所以可能大家会等一等。那大家很好奇，就是因为很多偶像都比较喜欢用自己的那种照片来去做封面嘛，为什么你的几张 EP 都不是这样的？可能用了自己就没那么好看了吧。不同的歌吧，我觉得根据不同的感觉，我的第一印象脑海里会有个画面，我会尽量的去贴近自己想象的那个画面，可能它就是某一个场景或者某一个情节，不一定是我本人，也有可能。那好，最后一个问题，你觉得自己从出道到现在最大的变化是什么？最大的变化，长高了，长高两厘米吧，可能。好，接下来给艾坤们讲一个冷笑话。从今天开始，你们就不能放假，因为成大事者不拘小节。请大家继续关注，搜索大明星。